今天演的是鬼子，这个是3把大盖儿，这个是不知道什么东西啊。大家看，我这身装备非常像。他今天演的是八路，我是八路，然后他是演的伪真，这样我们每个人演个不一样的角色，都不一样啊。是啊。大家眼睛看到这些呢，都是纯种演员，他们呢一天工资100块钱，但是他们工资低的话，他们非常高兴的，在现场又是跳又是唱的。你看，我操，走，走，这个老哥，走。你今天赚大了啊！我看脸上抹这么黑，然后又高温费什么的，加几十啊？不知道。还有淋雨，现在下雨了。有就是有，就是没有。这位兄弟应该挣了不少，你看他的腿的磨得这么红啊！那有的就是肯定要什么？他今天我估计他要180一天，啊？这应该是有的嘛。他至少有180，你有180。你的话，今天你肯定有130、140。你脸上抹那么黑，肯定加10块，是不是？对，磨了2次。啊，磨2次啊？磨2次加20嘛，磨1次10块嘛。10次也是加10块。我磨10次也是10块。那就不磨也可以啊。啊，起早费啊，5点之前啊，5点之后的啊。5点之后。我们5点。5点没有起早费吧？没有。应该有。那可以了啊，那比你在家里睡觉强，在家里睡觉1分钱都没有啊。是不是？今天导演让我演躺尸的。裁拳！我这身上随便搞，不是我的衣服随便搞。他这个抹的是蜂蜜啊。酒，有股很甜的味道。我是大日本皇军。今天演的是躺尸的，兄弟们，加10块钱，用抹血。大家都是躺尸的。太难了。专业躺尸30年。回去再买双鞋吧。这歌是什么呢？信在躺。今天太那个了，10块钱不好赚了，为了赚10块钱躺尸。快躺下了吧，兄弟！我血都没化呢。快躺下来睡觉吧，10块钱到手了。躺尸10块钱，抹血10块钱，20块钱。对呀。这个腿上抹的是柴油啊。就不光。做的。这个角色本来我不想演的，但是没办法，既然来了就要演。大家看一下，这都是躺尸的，这都是专业躺尸30年的，有些20年，有些30年的，都是专业躺尸的，动都不动啊。那个打雷都不动啊。一个，来你们过来。现在在抹血抹灰啊。相机，正拍着嘞。高温费有没有这么热？今天40度。高温没有。高温费都没有。没有。啊？现在信息值都没有。没有高温费。方言除了抹黑和那个高温没有，其他都有。就是那个工会系才有那个高温费啊。线性没有。线性没有高温费了。淋雨费有没有？肯定有啊！我操。有淋雨。抹血都有，躺尸都有，淋雨怎么会没有呢？10块钱那可以。今天我算一下。10块钱吃个饭够了。工会10块，高温10块，淋雨10块，抹黑10块，抹血10块，躺尸10块。今天也没淋雨啊。淋了，我身上都湿透了。我操！你不要跟我讲话，我操！人家没拍呀，我操！你没拍我淋了呀，是不是？今天在这里躺尸躺了一下午啊，手上抹的是这个番茄酱，现在估计还要拍夜戏啊。
可能还要换衣服，都换了好几次了。因为今天人不够，今天这个场面是要500人的，但是导演呢今天是招了100个人，所以呢衣服呢要换来换去的，非常麻烦。今天晚上可能要拍的乐器拍到天亮啊。